你知道吗？我们身体的能量其实是有颜色的，而这7个颜色呢，就是对应着7大轮脉。Chakra Spa 水晶能量花洒里面有7色水晶能量石，它们可不是为了好看哦。它们的颜色频率就是对应身体的7大能量中心。红色水晶对应海底轮，代表稳定与安全感，让你踏实不慌乱，更加踏稳自己的人生步伐。橙色水晶对应脐轮，代表创造力与生命力，唤醒你的热情、自信和动力。黄色水晶对应腹轮，代表力量与决断，让你更有方向感，也更敢做决定。绿色水晶对应心轮，象征疗愈与平衡，帮助舒缓情绪。蓝色水晶对应喉轮，掌管沟通，它能帮你更坦诚、更顺畅地表达自己。变色水晶对应眉心轮，代表直觉与洞察力，让你更冷静、更清晰地看事情。紫色水晶对应顶轮，象征心灵清明，让你的思绪变得更轻盈、更稳定。当水流经过7种水晶，这些颜色的能量频率会被激活，随着水一起流到你的身体，帮助平衡和调频你的轮脉能量。所以你以为你只是洗澡，其实你也在调整你的能量、你的状态、你的命运。每天的沐浴就是一场能量重置。7色水晶不只是颜色漂亮，而是7种能量在帮你打造更好的自己，迎接好运和丰盛。